是真的觉得你这次有很大的进步，只要你继续努力，下次一定会有更大的进步。袁老师，喏，给你的副卡。这个我不太用得到。你在干嘛？我在写诗，你要听一下吗？给我一点意见。我又不懂诗。没关系啊，你只要告诉我你的感受就可以了。好啊。山峻光难面，寒风在眼前，半山新土润，样样柳寒烟。袁老师，怎么样？哎，你去哪儿啊？图书馆。刘鑫，你是不是来错地方了？这里是图书馆。尤老师，你干嘛？别偷看，我的分数是保密，卷子是我批的。想笑就笑吧。你这次的分数是上次的20倍，成倍数增长，这个已经很了不起了。你知不知道？你真的很不会安慰人啊。我是真的觉得你这次有很大的进步，只要你继续努力，下次一定会有更大的进步。行吧，这次算你夸得走心。喂，喂，游戏啊，电视看了吗？为什么看电视？我的小祖宗啊，不小心爱上你今晚开播。微博上被你的粉丝啊开播倒计时给刷屏了。哎呦，你自己主演的戏你都不关注的吗？今天晚上。你们学校哪里有电视啊？你要干嘛？看剧。啊？